去馬劈閘。偷步折掌，四平加打。转身退马，四平闸。退马劈闸，身体向左转180度，左手随身，右手保持在后，左脚向后退步成右弓步，左掌向前上方扬起握拳，转身成四平马。同时左拳收至腰间，右手由上而下劈闸拳。扣步接掌，马步拍加打，步手扣步接掌，四平加打，重心移至左脚，保持左膝微曲，右脚提起，脚面贴于左膝之后，同时右拳变掌，屈簪劈向左肩前，右脚向横落步成四平马，右掌向下划弧击右大腿，继续向上举起握拳，高举过头，左手从腰间打出直拳，眼望左拳。